谁来晚餐这集的来宾主厨，豹子腿方长勇。菠菜怎么炒？萝卜也要先下去滚的。开始喷是正常的吗？哦，放手！我第一次知道要接下去了。Hello， 现在开始动态生长。吃晚餐啊，吃晚餐。对啊，你决定要开始健身。大家干嘛？我要跟你讲很重要的事。上次是我来这里煮谁来晚餐，然后今天我到台中去打棒球的时候，常勇也有上来。啊，所以你有叫他下来吗？跟他讲说来你家，我们要先去买菜。那你去买啊，等你等你。喂，我们一起去买吧。欸，可是常勇说他不太会煮饭，那我觉得我们不要给他太高难度，好，简单一点就好了。最后面是我们要吃的，那我们这一集就直接给你咯。你来晚餐 Go。哎，到家咯。你到底有没有叫常勇过来？有，我传讯息给他，而且他应该已经到了。那你是跟他讲说叫他过来干嘛？吃晚餐。Hello， 吃饭啦、啊！吃什么喽？你要做的饭？今天我要做饭哦。这个画面很相似吧？上次阿北那一次。欢迎来到谁来晚餐？来宾主啊，你是你家哎。谁来晚餐？一个好的厨师是随时把技能带在身上。你确定是你自己煮吗？他帮我，他帮你确定吗？他没有给我饭哎。我交给我啦！好好好，我有备案，你知道吗？刚刚遇到我姑姑啊，她刚好在市场是卖东西的，卖熟食的。你先去买熟食啊！不知道你要煮多久，那我们总要止饿一下吧。我觉得你真的这样子吼，非常的棒。我只是觉得你不要把我厨房炸掉。我觉得我对你很仁慈的，上次还有 get 淘汰之类的，那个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啊，这个，对，那个吃那个豆包，姜母鸭的时候会有那个，对，它叫什么？三 ，Nope。豆皮啦，啊，这些菜，他先看你有几个认识，肉看起来就很简单，这一剪一剪的，一定知道他在干嘛。知道，把它放进去那个锅子里面，让它熟的。随便你怎么弄喽。这是什么菜啊？当兵你会唱的歌。当哦。这个嘞，大力水手这样子。对，大力水手，你知道谁？菠菜。排骨带肉比较多的排骨，你看又一个可以放在汤里面的。我感觉你从头到尾看到的东西全部都要放在汤里面呢。我觉得他现在是东西都拿出来，每一个都好新奇啊。我刚在烦恼说这个香肠应该怎么办，不能放汤里面。你赶快煮，大家在等你的饭吃，你在那边给我吃菜，我不要。现在干嘛？等下煮火锅啊。现在要先把排骨先烫，先让它熟。现在你老婆完全不想进来这个画面。没关系，我有事情，我在叫帮手。又帮你讲了一道菜，今天有饭，一个就是。为什么你要在这边傻傻的等水？那有水才可以滚，你都不用洗，都不用切，都不用干嘛了。对，不用洗哦。现在煮饭就是一个一个一个什么？你不要管我，我有我的 tempo。哎，不是啊，这个火怎么开啊？开啊！哎，水放这么多，你等下菜怎么放？水会蒸发的。啊，是。就是烫一下下之后就可以捞了，它滚了之后就可以捞过来了。然后捞的话，我们家这里有那个炒饭不错啊，那个配菜，真的酸啊。没关系，我有我豆豆，刚才滚了吧？哇，连水滚都滚不出来，来再让它一下下好了。水滚的时候基本上会有个声音，吼哨声，对不对？以后才会有啦。把整包下去就好了，刚那个颜色就可以了，不用太久。跟你说，不要切了，这个萝卜还没削到底，都还是皮。它的这里，这都还是皮，还要再往下削。对对对，不然你吃的时候，你就会吃到厚厚的一层皮。那怎么办？扣掉啊！你把它完全这样子刻有没有？土拨鼠。嗯。我就说，就当你们没在这里呢、欸，他怎么做就怎么算呢、欸。把它对半切，之后再去把它切丁，没事。我们也要切丁，没有。你这样子也是你可以放切萝卜切法也行。这样子也是对半切，萝卜也要伸下去滚的。确定你切好了吗？不是啊，不是啊，你下去滚一滚，它一样还是熟啦。哦 ，Oh my god， 这好像水泥哦。你切过之后洗过吗？切过都没有啊。他说东西丢进去就杀菌了啦。老大，
三下。为什么你知道要甩三下？厉害的都是甩三下。菠菜怎么炒？要盐跟酱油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盐是其实不用加啊。这其实哈，去台中港那个海水捞起来，然后再拿回来这里，这样其实就不用加盐了。盐再加一点酱油。请问你要加蚝油干嘛？我要炒菠菜啊。啊，你不要管我。请你不要放酱油，直接炒。不是要阻止他吗？那你吃这东西想要怎样？想法。我腿上是料理。我们越来越像样哦。哦，喝酒。你看这里，来炒一道。罐头要剥开没有切？啊，对哦，要切哦。为什么那么大？没关系的。鸭饼还要切吗？鸭饼要切啊。那这蒜头切过还要再洗吗？这切过之后要先搅一搅。赶快，赶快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。对呀，这比较像我平常在餐厅吃的那样，有香味的呢。任何东西都要哦，不够咸。对了，最近好，准备第二道。你有加油吗？有啊，这种香肠要加油啊，不用加油。香肠里面就有油啊。那这样就加了，没关系的，把那个油倒出来就好了啦。大师讲话了。这炒这个好好玩哦，剪香肠不乖就剪香肠。你老婆这样对你是不是？到底为什么要拿锅子来炒啊？请问大主厨跟你说。对啊。为什么有地方没有熟啊？有地方要超会搭哎。因为香肠最难接的地方。好，盘子来，最后非常大，大火30秒，28。27、26，你现在要干嘛？现在要弄豆腐嘛，讲一下策略啊。讲一下策略，要打棒球。豆腐才要洗吧，豆腐才要洗吧。为什么豆腐要洗？你在什么东西？油啊。你油什么在哪里？我刚香肠的。我允许你。不是省一点哦。可以用这个饼。哦，它就不会超回答，不会掉掉。哦，那等下翻也是这样吗？你没那么厉害。吼吼吼吼！什么问题？吼吼！哎，翻过来了，我成功了。吼吼！专业的用这个，哦，说的呢，哎，还有它，你可以先喝看看原汁原味，好好喝，向大功告成。今天这饭一定很好吃。Oh no！ 两个半小时用一锅火锅，哎呦！当一个男人没有煮过菜，然后有办法把菜放在这桌上的话，我们必须要给他什么？掌声嘛，好不好？来啦，你知道给他一个鼓励嘛。如果这一锅先不要看的话，这里的菜是不是一般我们去自助餐应该会？刚刚我们一直在咸的东西，还好吧？很长啊，也不会很长啊，常年菜。Oh no！ 很咸哦，我吃到的是盐还在菠菜上面，还有盐的颗粒。我第一次吃到菜吞不下去了，这个比咸蛋还要咸，你知道吗？哎，阿贝，动筷子啊！嗯，这个香肠不错，有熟。来，听说这个叫什么？叫板豆腐是？嗯。只要这一道我就要加水，如果不加水的话，你们觉得会怎样？我汤都不敢盛多，蛋好好吃啊！我觉得那个蛋是超级成功的，今天绝对不能浪费食物，必须要吃完。差不多大家吃一轮了，我给他评语，最多整给你2分。这个只要是有脑子的人都会去做出来这种味道，这个算是有一点点技术成分在，因为半熟蛋这个为什么会盐巴可以？我听说你这个盐巴跟油是一起下去用的呀，人家爆蒜你都爆盐。换下一个阿贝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给分数，你还有6分呢，6分了。那你觉得它全部里面最好吃什么？香肠跟荷包蛋，真的很棒，所以我刚刚真的给他鼓励了。这是道菜最棒的地方，荷包蛋。荷包蛋，它那个香肠的味道真的
棒油真的太多了，菠菜我们真的不想讲了。其实你在用的时候，我阻止他们干扰你，是因为你第一步就已经错了。给他几分？好，我就一半，没有煮过，那我办法煮这样子，我觉得很厉害了。我是给他八分，他是第一次煮，我觉得已经算很棒了，因为他还会蒸炒蛋，火锅就及格。好，再来。常有个人心得。其实我真的第一次，你们会煮菜的，觉得基本概念，老实讲，我真的都不知道，比较少接触到啊，也没有机会去学啦。那从你今天之后呢？在那边炒那个好好，他只要碗而已，他不管味道。常有来，欢迎我们下一位来宾。其实我想叫张宇，我的后面要派一个，我觉得他比我更弱的来。那就期待下一次喽，喜欢的影片记得订阅、按赞。请订阅我们啊！被出事啊！豹子腿方长勇，记得订阅我的 IG。想操，有人要给我锅子业配的吗？我看来我这个锅子应该今天过后就毁了。待会快点出来来吃一口。你第一天要吃青菜，这是煮煮的。小孩子不能吃，好吃。小朋友不会说谎，小朋友最会说谎了。你觉得好吃？